晚安。后学在这里先跟各位前贤们新年快乐，元旦快乐。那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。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切阿毗耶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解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落实无生无不生。唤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周。寂寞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结，结定说表真真。有人不肯认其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常理亲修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射非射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黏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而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质生平道不平。平则生，常披露履合，常披履合。道则心脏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。地物应机，定不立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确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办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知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反倒未参禅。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
假劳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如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峻长松下。悠于静坐也增加，欲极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有如仰见摄虚空。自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朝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真琉璃宝业。我能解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照夜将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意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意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本，解虎溪，金环乌历历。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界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炎光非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者着空定亦然，凡如必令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掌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起悟。雪山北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月孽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共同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魔灭却三疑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散。体若虚空勿挨暗，不离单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魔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利。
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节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船立宗旨，明明佛教佛赐潮汐事。第一家业传灯，28代西天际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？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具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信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如镜上痕，痕尽除，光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取胜眼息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殃在身，不须验术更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单谈灵无杂术，欲觅深沉思此住，静听行间独自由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刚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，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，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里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普科者，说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虚行，多年狂作非乘客，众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以小空拳指上生10劫，直指为业枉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月障本来空，末了须来数在。机逢晚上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着。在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疲乏。此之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放夷沙，脱离银冠真罪劫，摩羯大士顿除疑，有如鹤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此是供养感时劳，万具黄金亦萧何，粉骨碎身莫足愁，一句了然超法义，法中
王最高盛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铁齿如一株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浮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忍，月可乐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径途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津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广见傍苍，末了今为君节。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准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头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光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今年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缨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来年归正中。来往帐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。在口3口，4口5口，6口7口，8口9口，10口手。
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钱训玉，弟子赵长姓明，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愿将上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向先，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回向母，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向女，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南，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月慧月慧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慈做悲做主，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祈争止求战争息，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世界界和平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祈风求调雨风调顺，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国泰民安，民安，治所治导，世所治世所导，治导，圣慈昭革采纳，圣圣慈昭慈昭革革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南来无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勒弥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点完师领任各位前贤们，后学学习到这里，感恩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前领任为我们导读，各位前贤晚安，晚安。连任晚安，很优秀的姜老师晚安了，感恩哦。姜老师晚安，感恩，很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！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祝前贤晚安，刘前贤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